好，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个台湾的元宵节最重要的民俗活动——台南盐水的蜂仔炮。前2年因为疫情来停办，今年恢复举办是安尼杠杠滚，讲大约有60万人来到盐水小镇来体验这个蜂仔炮的刺激。现场还有一个8岁小男童，家己来派一组这个蜂仔炮的小炮组，家己安尼来放，一直话讲真刺激、真好耍。也毋过毛民众丰富的装备用了无够齐全，放受伤了。市政府的统计，总共有70个人受伤。开放路，咻咻咻，几万支蜂仔炮做一摆射，互民众感觉真刺激。现场还有一位8岁查甫囡仔穿防护衫，披几个王条的安全帽啊，佮家己派小炮做，家己放。刺激，会不会就习惯？会。好玩吗？等2年，台南盐水蜂仔炮大举办，200万支蜂仔炮4座花灯炮城做伙开放，嘛沿街路放蜂仔炮，现场大大小小炮城拢总250组，成真侪民众来遮佚佗。毋过，有人无做好防护措施，捡炮啊烧破伊的裤，2支脚受伤；，佮有一个13岁少年啊，捡炮啊射到目睭，转送到基美病院。射到眼睛就对了。射到眼皮。你不是有戴安全帽吗？对啊，但是可能不知道呢。对，那炮真的太凶猛了。毋过，毛民众戴安全帽啊，佮自塑胶棒，嘛是捡蜂仔炮射过，互阿妈棍烫着伤。根据台南市政府统计，到6号半暝5点，拢总70个人受伤，200万支蜂仔炮开放，威力是真强，现场都有60万人来体验。算过1暝了后，涂骹拢是泡糊，看我叫嘛真紧调动12个区队，拢总派185个人，伫咧下晝8点进前就变好势，嘛互今年的咸水蜂仔炮活动完美收煞。华视新闻看起来，赶快订阅我们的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最新最及时的资讯要提供给你。